前5停2个8拍，然后前5第一个8拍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前5总共6个8拍，接着跳第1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1段，跳2次1、1。好，接着跳第2段，1 and 2 and 3 and 4、5、6、7、8，1 and 2 and 3 and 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2段4个8拍，接着第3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3段4个8拍，接着跳间奏。间奏它整个前5的部分多2个8拍，我把间奏8个8拍跟结尾一起说哈，间奏跟结尾是一样。好，间奏8个8拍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间奏跟结尾跳到这里，但是结尾再多1个多2个8拍，再走这个地方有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点，这是结尾。好 ，OK。